河北欢迎你，河北欢迎你。大家好，我文哥，然后我来自河北邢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张，我来自河北衡水。然后我跟张哥现在都在这个林芝市这个雨托露营地啊，然后我们在一块待了将近4、5天时间了。差不多了。然后我跟那个张哥是在那个鲁朗小镇那边认识的啊。当时我看这个张哥骑了一个2轮电动车，然后在那个后备箱上面写着河北到西藏。我一看这不河北老乡嘛，然后过去搭话去了。然后一聊啊，张哥是来自河北衡水的。对啊，然后呢，大哥那个电动车很牛逼啊，充电2小时，续航500公里。这你也受得了吗？啊，然后呢，我就给张哥拍了一个视频啊，然后就上传至网络之后呢，视频也是意外爆火。我这个太让我意外了。对啊，然后张哥现在成了这个318川藏线上最靓的仔了。谢谢，也是，反正都知道我了，反正。对，因为啥呢？我们是走这个川藏线，准备去尼泊尔啊。对。然后张哥同样也是啊，听说尼泊尔现在那边你哥你要这么说我就知道了，他那边那个泥石流啊，那个桥啊，都挺严，桥也塌了，泥石流还挺严重的。对，我其实不担心咱中国这边，我其实是最担心尼泊尔那方面。对，因为他们那边地势比较低呀，咱这边高。我相对来说是比较相信咱们中国这个基建狂魔的，一点问题没有。对，没准呢，回头半个月1个月的就把这个桥这边就整好了。对。主要是我担心尼泊尔那边的。去了那边，他那边你看路，首先他那边路就烂，再加上这次泥石流，我感觉想都不敢想了。我听说那个樟木口岸也开了，我看攻略了，那边好像也开了1、2年了，也能过去。那边也能过去是吧？对。那我就没有疑虑了。其次是啥呢？就是我现在还没有护照呢。然后在林芝这边不是要居住证吗？然后可能说等时间太长了嘛，然后我寻思到拉萨那边，然后我办个居住证，然后呢我再去把这个护照拿下来，可能这个周期比较长，可能要1个多月。你不影响，因为我现在手里是吧也没有多少钱了，然后正好在那个拉萨跑一跑外卖，过渡一下，攒一攒这个去尼泊尔的费用。没毛病。等到时候我这个护照下来了，你这个钱也攒够了，对。然后呢，咱们就携手并进，一同赴向这个尼泊尔，行吗？没毛病，哥哥。那句中国有句老话说得好，在家靠父母，在外靠朋友。对。多条朋友多条路，没毛病啊。其次还有一点是啥呢？就是现在已经进入7月份了啊。雨季开始了。对，到雨季开始了。就是说奉劝咱这些游客自驾游的呀，甭管是你骑行也好啊，自驾游也好。对。咱出门的时候啊，尽量把这个天气预报看一下子。对。谨防路上遇到这个塌方、泥石流。对，还有封路啊。对，这玩意儿你说白了，你要敬畏大自然。对，咱们在大自然里边就很渺小的。对，没毛病。这可以咔，咱接着拍就行了吧？然后现在说完注意安全了，然后对，开始下一步是啥 ？Later。这么近，那么美，周末到河北。河北欢迎你，河北欢迎你，干就完了。